你干啥？你又想咬小崽儿呢？啊，一会儿好的给人喂奶，一会儿就想咬小崽儿。你看看看，一会儿灌的喂奶，一会儿人家亲近它，它就咬人。饿了没？看小崽儿想亲近它，它就吼，它一会儿就咬人家了。小崽儿是不是想吃它奶呢？它就要咬人了。喂，看看看，吼啥呢？喂喂，小崽儿是想吃你奶了？没有嘛？